请大家甲咱的陈主席、咱的管理委员拍一下，拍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陈主席有甲我讲，讲这台车因为吼市场创无偌久的时间，生意较歹，拜托大家后摆咧啊，会当吼来咱市场遮消费安尼啦吼。啊，因为提供咱这个场所，我希望甲做一个推广告一个啦吼。最近啊，为着要甲咱的蔡英文普选啦，啊，我去土城斗三工啦。三个土城咱提名的议员啦，总共我咧土城甲超过150场以上的座谈会啊，超过150场以上。因为以前啊，咱隔壁土城大选，咱上少拢输5000票，啊，这回咧，我有信心啦，去台遐超到安尼吼，咱土城会赢啦。但是去到遐咧，十个土城人有9个甲我讲，讲张清芳，你爱来土城选立委啦，土城无人啦，叫我去遐抬干神啦。啊，要去遐抬干神吼，我欠2支宝剑啊。头一间保险是啥？选举爱经费啦。啊，我这几年无啥物收入吼，所以啊，无钱唔敢选。但是拄啊好，这几天啊，天顶吼，天上掉下来一个礼物。是啥物礼物呢？就是一周刊啊，甲我讲做吼，九年前迄、那个邓店业者入伙的时阵啊，国民党迄个职位啊，乌鸟头食，啊结果落我这只白鸟啦，啊我全去甲告，啊告吼。我问特征主公啊，即摆你有约谈无？伊讲国民党迄个已经2个月前甲约谈甲搜索啊，啊因为你拢无参与着，所以啊，我拢无找你，也无去甲你约谈，无甲你搜索，所以啊，我去寄告伊周刊诽谤伊话咧，要求民事赔偿，啊这条钱嘛摕着，头一支保险我都摕着啊，我都敢加钱啊啦。第二点咧，就是去抄150场以上的座谈会啊。咱土城有3个候选人吼，即摆有2个啦，啊，搁林立嘛啦吼，啊，搁林立嘛，像13号诶，即个潘清良甲19号诶林明仁啦吼。我伫遮要甲咱树林的乡亲拜托，因为迄边提名的候选人较侪，是毋是咱树林一人拢甲补1000多票啊？咱开个超90000票左右，一人嘛甲补1000多票，对树林的候选人无影响，咱予伊拢会当当选，安尼好啊无？啊嘛，安尼第二支宝剑都摕着啊吼，我就敢吼，乌猪啊食过河，来迄边啊抬干神，安尼吼，替民进党未来执政来努力，安尼好无？啊各位，最近你有收到迄个地价税税单啊无？你知影吼，马英九即摆执政了，乌白开啊，开到负债累累，今年啊，你收到地价税，甲你起一倍，你知无？甲你起一倍的税金啦！我的囡仔以前在国外留学的时阵啊，全世界像美国、像加拿大这些国家，只要是外国的留学生啊，学费拢比伊本地贵超5倍。结果卖叫即卖哪创？讲迄落阿达啊，迄算毋是甲咱无共国的吼？甲咱无共国来遮呢，不但无起价，阁要甲补助啦！安尼咧甲咱开，啊了后咧税金甲咱起价。这款的政府是不是安那个甲表示不满对不对？要表示不满，即马敢若剩咱新北市了，甲国民报告，台中遐足侪遐好朋友敲电话甲我讲，讲台中啊，其实看起来咱敢若吼输一点啊，但是咧台中关因为有派系的关系啊，拢无要表态，私底下因甲谈起来，拢要转互苏瓜转啦，所以咱台中会革命啦。剩咱新北市尔哦，遮搁咧车拼，咱大家都要较认真嘞吼，一定啊，爱互蔡英文当选，咱五都总统提起安尼好无？哦，拜托大家，最后一礼拜大家共同拍拼，一定爱互马政府知影讲，台湾人不满，对伊的执政无满意，咱甲反对到底，咱互咱五都的候选人总会当赢，拜托大家，感谢。